或者是有点像是在纸条我是先这样放着这样。啊，你放你口袋好了。其实应该他其实我没有口袋。哦，是哦，我手机是在我内裤里面。我感觉他应该用不太到。好，笔记本呢？笔记本也拿来好了。你有笔吗？是有。那这个也夹里面好了。好像纸条。来，你的笔记本。那就把它夹里面。啊。之类的。好笔。笔记本是哇塞，没有排敌的时候写的，对不对？我记得。反正这有点像就是你家客厅的概念啊，你就莫名其妙生出一个笔记本在这里写这样，或者是在看，有点像回忆，就是哦你笔记本里面写到说哦你们第一次见面这怎么样，然后又就他有什么美丽的头发之类的，反正就有就你写的东西这样，然后又像在回顾。春象吧那个。好多昆虫。所以我这边是要先要吹不吹？对，要先要吹不吹。我觉得有点像，应该还没有到吹，就是有点像还是你在回忆，在摸它。摸它。对，摸它，用手指头摸它就对了。你可以摸一摸，然后把笔记本掏出来。带爆带。哆啦 A 梦从内裤掏出来。放旁边就好了。只是刚刚没有在旁边。对啊。没关系，我们不用合理，因为这边已经是切到后面了，所以有点像是。可能过一天我又穿着一样衣服坐在这边玩我的牌底。那你可以换个不同姿势之类的，看有没有不同姿势。不同姿势哦。或者换个不同地方。还是我变这样？还是你坐到这边来？看看。那你坐过来一点好了，试试看。是说要转，比如说隔天的感觉吗？是不是？就是因为它这边其实是在剪的时候不是连，它有对。要么是隔天，就是剧情我们因为最后这一套要不要把披肩拿掉，就好像变另外一个服装。可以啊，就是把披肩拿掉，对不对？这条拿掉，就这样子。然后换天，可以啊。我想想看呢。不要好了，我觉得还是要有要有。这个还是同一天，只是隔一段时间，就是他思绪想一下。或者是你换个景来，不一定要这个人。对啊，其实也可以换个景。没有，可是我想要，就是他的景都比较雷同，就是有点像这里啊，他可以换到那边去，换到这边来都可以。但我觉得其实旁边放个笔记本也还好啦，不会啊，不会怎么样。对，是 OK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，没问题的。